也就是三星新机发表会的现场啦。大家可以看到我手上拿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最新推出的 S20 Ultra 跟最新的 Galaxy Buds Plus。那今天呢，到底发表了哪些新品？让我们一起看下去吧。这次 S20呢，共推出了3种版本 ：S20、S20 Plus 跟 S20 Ultra， 它分别是6.2寸、6.7寸跟6.9寸。那我手上这3个呢，就是我觉得最可爱的3个颜色啦。那它这次呢，总共都是有4G 跟5G 的版本哦。那看看机身正面啦。Galaxy S20 系列呢，外形它其实延续之前 Note 10系列，正面呢是中央挖孔的欧极线全萤幕，不过挖孔尺寸呢比 Note 10系列呢小上一截，更细致了。萤幕比例呢略微调整，现在是20:9的长形萤幕。那它的萤幕更新率呢最高都支援120赫兹，它的触控更新率呢则是有240赫兹。这次的重头戏当然是要看机身背面的镜头设计啦。S20跟 S20 Plus 呢采用的是1200万的超广角镜头、1200万的广角镜头跟6400万的长焦镜头，提供的呢是3倍光学变焦、30倍数位变焦。那 S20 Plus 呢比 S20 多一颗 TOF 镜头哦。至于 S20 Ultra 呢，因为它定位呢是专业级的手机，跟 S20 Plus 呢是满足你日常需要的手机呢是有点不同的，因此它的相机呢当然也是更加厉害啦。它搭载的呢是1200万超广角镜头，然后11800万画素的广角镜头，还有4800万的长焦镜头，另外还有一颗 TOF 镜头。那这次 S20 系列的相机呢，到底有哪些厉害的功能呢？Emma 在这边帮你们整理了5大特色。那其中第一个呢是只有 S20 Ultra 有的哦，它就是折叠式变焦镜头。那它其实呢，大家可以想象，之前我们如果想要拍很远很远的东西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拿出相机，然后装上一个大炮的镜头，才可以拍到很远的东西。那这次呢，三星最厉害的地方就是它把那个所谓的大炮的镜头呢，全部折叠起来，放入这个地方。它变成扁平式的呈现哦，所以它的镜头呢其实并不需要很凸起，但它是可以达到很长的焦距。这样特殊的设计呢，可以实现超高倍变焦，达成100倍数位变焦，还有10倍的光学变焦。另外，三星的智慧相机功能呢，还可以将它的9合1像素在低光源的时候，生成一张明亮清晰的1200万画素的照片哦。接下来讲的呢是 S20 系列都有的功能哦。第2点 ，Emma 自己觉得呢，就是一个小贴心的功能啦。在你看照片的时候呢，你有时候会想要放大某些地方，然后再把它保留下来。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直接进到相片里面，然后直接放大之后，它的左上角呢就会出现一个快速裁切键，按下去之后呢，它就会另外生成一张照片，你就不需要用萤幕截图啊，或者是要进到编辑器里面去调整咯。当然，这如果是在你手上有1亿画素的照片的时候，就会更实用咯。第3点，影片功能呢，同时也新增了很多有趣的东西哦。像是呢，这次你可以拍8K 影片之外呢，还可以直接将8K 影片上传 YouTube。那你在手机上观看8K 影片的时候，也可以直接使用一个影片快照的功能，截取出最高可以达3300万画素的照片哦。第4点，这是新增了专业影片功能啦，并且呢，在超稳定动态摄影的部分也更精进了。另外还有夜间缩时摄影，以后要拍车轨就更轻松啦。第5点，这个呢是 Emma 自己刚刚看完发表会的时候最想要玩的功能啊，叫一键拍录。它呢，其实刚刚测试了一下，它应该是超广角跟广角镜头一起运行。那在你拍摄的时候呢，它会同时生成最多高达14张的照片啊跟影片。那照片可能会有就是景深啊，或者是裁切等等。那影片呢可能会有快转、倒转功能等等。那它裁切出来的就是 AI 设定，所以呢，它就是把你觉得最精彩的部分选定给你。另外啊，当然今天发表会上也有提到啊，三星这次跟 Google 呢有一些深度整合的合作，像是你在通讯录上呢点开通话功能的时候，就会直接看到 Google Duo 内建在里面，也可以直接方便你做视讯通话哦。还有一个我觉得很重要，就是视讯呢现在有 Full HD 的画质，而且还有广角镜头，所以你在多人视讯的时候就不会挤不进去画面里啦。最后颜色配置上面呢 ，S20 这次非常的多元。S20 呢总共有灰蓝粉，然后 S20 Plus 呢有灰蓝黑，然后 S20 Ultra 呢则是有灰色跟黑色部分。那 Emma 现在手上的 S20 Ultra 的灰色呢，我自己是觉得有一种专业的形象在，我自己还蛮喜欢的啦。那这边呢也附上详细的3支的规格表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啦。再
再来说到颜色，就不能不提 Emma 现在手上这个最新推出的 Galaxy Buds Plus 啦。这个蓝色我真的超级喜欢的，还不管其他东西，我就想要直接升级了。那当然，这次啊 Galaxy Buds Plus 呢，一样呢是由耳机大厂 AKG 来协助调教的。那仔细看呢，其实它的外观真的跟上一代没有什么差别，但是呢，它在麦克风的部分呢，变成是3麦克风，然后其中呢1颗是在里面，然后2颗是在外面，并且呢现在做了一个双动态扬声器，因此它的通话品质呢就会更为清晰啦。另外呢，在它这个跟上一代几乎没有差别的外表之下，它单耳呢的电力呢从原本的6小时一口气提升到11小时，那其实就在你外出携带要使用的时候就会更方便喽。另外呢，耳机搭配上充电盒，最长可以使用22个小时。它呢也可以直接放在手机上做无线充电，它充电呢只要3分钟就可以使用1个小时哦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的 S20系列跟 Galaxy Buds Plus 的介绍啦。你以为就只有这样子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电踏少女渊。现在在我手上的呢，就是这次发表会的另一款新机 Galaxy Z Flip 啦。其实如果前几天呢有 follow 到奥斯卡金像奖颁奖典礼的泰友呢，应该都已经在颁奖典礼上面看到了关于这支 Z Flip 的广告了，对吧？现在我把它握在手上，我真的觉得超级兴奋，因为本人真的好美啊！那大家也知道，其实三星呢，早在去年2月份的时候就已经推出了全球首款的智慧型折叠手机 Galaxy Fold。那他们在当时呢，可以说是直接展现了他们在折叠机领域的实力。那在 Galaxy Fold 开卖之后呢，其实整个销售表现也非常亮眼。所以这次呢，他们可以说是乘胜追击，推出了新一代的 Galaxy Z Flip 啦。那关于这次的折叠机呢，有3大亮点，你一定要知道。首先呢，他们这次是采用掀盖式的折叠设计，其实非常可以跟 Z Flip 这个命名啊相呼应。折起来之后，它的体积相较于前一代的 Galaxy Fold 真的变得小巧很多。你们看拿在手上有没有很像女生的粉饼盒呢？那 Galaxy Z Flip 呢展开之后，它的萤幕是有6.7寸的，并且呢是采用21.9:9的这个萤幕比例。前镜头呢是直接位于就是萤幕的正上方的正中央。那这也是呢他们首次直接在折叠萤幕上面采用开孔的设计哦。而说到折叠萤幕呢，其实三星他们这次采用的是自家的超薄可折式玻璃，他们是说其实在耐用度上面会有所提升，而且折痕呢也比较没有这么的明显。再来在转轴的地方呢，他们使用的是隐形转轴设计，你们看这样打开来那个转轴是不是就不见了呢？他们说这样子一来呢，可以非常有效的就防止灰尘啊，还有一些细小颗粒进入，在使用寿命上面可以达到20万次哦。而这次呢 ，Galaxy Z Flip 他们在拍照上面也多了非常多丰富的使用方式哦。因为他们这次的轴承啊，其实是设计成就是无段式的设计，所以你可以非常任意的调整到你想要的角度。对于女生有时候想要自拍来说呢，可以说是非常的加分。那如果你平常还有一些直播啊，或是拍照的需求的话，你也可以像我一样放在就是地上或者桌上，然后调整到你想要的角度之后，就可以这样子免手时的开始拍照跟直播，脚架什么的呢完全不需要，是不是非常方便呢？最后呢，在 Galaxy Z Flip 的这个上盖这边，它下方有一个1.1寸的前置快捷视窗。这边呢，其实你可以直接利用它来自拍啊，或是可以放上一些常用的自定义的应用程式，像是接听电话啊、日期时间，还有播放音乐等等。而这个小小的前置快捷视窗呢，在你将手机打开来之后，它的画面是可以无缝切换的。这其实在上一代 Galaxy Fold 的时候啊，有人就觉得三星可以把就是大小萤幕之间的切换体验做得非常流畅，这点很厉害。OK， 那刚刚其实也有提到，就是 Galaxy Z Flip 它的萤幕比例呢是21.9:9的嘛，那这其实还蛮符合就是电影的比例，所以如果你拿它来直接看电影的话，我觉得整个画面应该说还蛮震撼的。另外，如果你想要利用它来进行一些分割画面的话，它其实也会比一般的手机还要多出更多的空间，让你可以有更好的多工处理体验哦。关于 Galaxy Z Flip 的规格表呢，也列在这边给他们参考一下啦。这次 Galaxy Z Flip 呢，一共有紫色、黑色跟金色，但是金色呢，它只会在就是特定地区做推出。原自己呢最喜欢就是这个紫色的啦，有没有发现我刚刚是穿情侣装来的呢？好了，那今天呢就是有关于 S20系列，然后 Galaxy Buds Plus 还有 Galaxy Z Flip 的，就是快速的出门体验实测。那后续呢，我们也会针对这些产品有更进一步的详细评测。如果他们想要看什么样子的功能，都欢迎可以留言给我们哦。喜欢这支影片，不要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还要记得打开小铃铛才能收到我们第一手的通知哦。大家拜拜。很忙，超忙的。